SLV 不是只是带给你身体健康，我觉得接下来大家重新认识 SLV 另外一个最大的我觉得就是好处，就是它改变人生。不是我说的，我们请他上来叫他跟你们讲，刚才你们看到他的故事，我相信他跟你们讲会更加的说服力。掌声欢迎 Yo check this out Janet What's up， 很有活力的，来我们给 Janet 一个掌声好不好。好，你好，大家好。OMG， you know what I mean？ Yo， 来，我们要这样的，这个哈 ，Yo， yeah， all right， 好 ，Yeah。刚才我相信 ，give you ten， bro， all right，Jenna 的故事 ，25， always 25。Jenna 的故事真的是，我相信感动很多人。你看她今时今日是完全脱胎换骨，不一样了。哇塞！我在台上真的是觉得自己汗颜啊，因为呢他刚才说的故事是真实的，他的丈夫就是他本来已经有病了，对，那时候你要照顾丈夫还有你的家婆，对，可以告诉我你试过曾经一天吃多就最艰难的那一天吃了多少东西？喝水一天都没有吃？没有，不知道饿的，一旦有事情的时候你不会感到饿的，不感到饿？不会。有试过倒下吗？有，就在那个过程当中要坚持，没有坚持，所以要顾那我的丈夫和我家婆，结果撑下去了，撑。他的故事呢就为了照顾两个病人，但是当他最亲的病人这两个人呢都相继离开之后呢，他没有了目标，但是加入了 SLV 之后呢，你的人生现在看你自己怎么样？对啊，自从服了 ZLV 之后呢，我整个人改变到完，改变我的人生。ZLV 是从我边缘救我出来的。OK。啊 ，ZLV， 耶！耶！最重要的，你可以告诉我现在你是做什么的吗？我现在是一名老师。嗯哼。啊，连我是一名老师，然后有空我就做义工。他是一位义工，帮助很多的朋友。他不止边缘回来，他还救了很多，帮了很多朋友。对，我觉得这个是真的值得大大的鼓励的。好，接下来我们将时间交给 Janet Yo。Me, only me, sexy.
Give it up for Janet. 给掌声，谢谢 Janet。我们这个年年二十五不是一个口号，是一个事实。When we say always 25, this is not a slogan. She truly, totally prove it. 飞燕，你刚才我听你的故事，你说因为她改变了你的脾气，这个很重要。因为一个人有脾气，他就是会毁掉很多东西，对不对？来说一下，以前你常常骂的那个人是谁的？然后我们要知道故事真实的一面。啊，还讲一下，还、啊、没有关系。那你骂谁？这发脾气的时候，谁会受你的脾气的嘞？以前。啊，有点啊，有点感动了。我们给掌声飞燕好不好？好，不用紧，是太感动了，看到自己的短片。好，我相信他。来来来，不如这样好不好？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先。来，我站在你旁边，放心，我们给你鼓励哈。你要我陪你表演吗？我可以的哦。好啊。好啊。哇，讲错话了。好，你要我表跟你一起表演可以，没有问题。你叫我靓仔，来，你拿麦叫我靓仔。好，帅哥。啊 ，OK。要不要拉一下票呢？跟评审然后讲一下，请投我一票这样的东西。我真的很害羞哎。很害羞哈、啊嗯，你加入 V Style 已经很大的进步了，对不对？对。对啊，好，那我们就没关系，没有办法，因为我讲了这个话，言出必行。好，接下来你问我们要做什么表演，你先讲好不好？要唱什么歌？我要唱《你不知道的事》。你不知道的事，没有办法。你不知道的事，其实我也会唱歌的。好，没有办法，一起唱啊！好，谁怕谁？等一下分数要给我哈、哦，我也有一点点奖金，也要给我一点点。好，来 music， 我们给掌声，飞燕鼓励他一下好不好？没有办法，来，我们带来王力宏这首。你不知道的事，有点紧张，连我也紧张啊！来来来来来来，没有办法，来来来，你给手我啊！哎呦，现在当司仪真的不难哦，不容易哈、哦！来看一下我们 music， 王力宏，你不知道的事。嗯，哎，有的。蝴蝶眨几次眼睛？才学会飞行，夜空洒满了星星，但几颗会落地。我飞行，但你坠落自己，很可惜，还听见呼吸。对不起，我却没抓。是不能说放任你哭泣，你的泪滴像倾盆大雨，水了满地，在心里清醒。你不知道我为什么狠下心，盘旋在我命运高空里，多的是你不知道的事。上台真的需要很大勇气的、哦、这个很难，不是每个人都上来，除了是艺人之外、哦、来。蝴蝶眨几次眼睛才学会飞行，夜空洒满了星星，但几颗会落地。我飞行，但你坠落自己，很靠近，还听见呼吸。对不起，我却没捉紧你。像倾盆大雨，水了满地，在
知道的事。不简单，我们有粉丝团在这边，给掌声，飞燕。哎呦，有粉丝，来来来来来来来，哇哦，睇到未？哇哦，唔多讲，先叫阿妹教我跳一拍肚皮舞先。有冇咩招牌？得唔得？俾啲掌声得唔得？点嘅咧？点嘅咧？点嘅咧？嗱，首先个手点咧？掹，掹啲 U board 啦。好啦，咁啊，头先阿妹都有同我哋讲过啦。其实你以前真系更年期嘅时候唔出门噶，啊，你攞支麦先，啊，你太兴奋啦，见到我。系啊。咁最阿妹是典型的宅女来的，以前是不出门的，因为没有自信心，因为面对更年期。试过几耐冇出门呢？成个礼拜咯。成个礼拜屋企你都得？做啲咩呢？做卡模嗰啲咯。好闷咯。好闷咯。哦。咁啊 ，selfie 之后而家点啊？日日都出门，唔中意留喺屋企。系啊。日都出去运动，一个礼拜至少五日噶。一个礼拜至少五日。All right. Before that, actually, May stay at home. All right, because she lack of confidence and not so happy because of a menstrual problem. And then the maximum she can stay home is about a week, not going out of the home. All right, doing nothing. And but after she actually enlisted in our selfie program, and every day in a week, at least 5 days, she go for exercise.劲唔劲先？劲唔劲啊？劲咧！好啦，想唔想睇下阿 May 表演啊？俾啲掌声好唔好啊？嚟嚟嚟嚟，将时间交俾 May 姐。喂，真系一流啊！掌声好唔好？唔好咁孤寒，因为
introduce you guna Selvi? Sebenarnya saya pergi ke outlet Selvi dan kemudian saya dapat khidmat nasihat dari konsultan Selvi. Okay. Belum guna Selvi, lari berapa km? Tak boleh. Tak boleh? Tak larat. Tak boleh? Tak ada tenaga. Tapi sekarang boleh jarak berapa? 3.5 kilometer. 3.5 km of jogging now. Before that, none. No energy. Too tired. All right? Yeah. Okay. And ada weight? Ya, yeah, angkat berat. Ada juga? Ya, yeah, 20 kg. 20 kg of weight. All right, it's not easy, okay? Yeah. Sekarang nak, what's the performance? Saya nak nyanyi Sinaran. Sinaran. Give it up for Vivia. Dari taman yang indah, sungguh riangnya di hatiku. Karena kini kita berdaya, kita ku tercapai, menyai kebebasan dan di kau berjaya. Berjaya sinaran mentari menyinari menyusup ke jiwaku ketika bersamamu. Mesranya bila kita berdua, bagai malikai indah yang tumbuh di muka dunia. Telah dijalinkan, hatiku terima terbuka. Segala rasanya adik iman,
말자 멍한 보면 멍때리던 사람 행화를 잊혀 축적한 사람 이리로 타면 you're right we go rock it go yeah so we do it 꾸미려 하지마 즐기며 살아 세상은 밝아 사랑을 하면서 oh no 신나게 놀아 이따 전화할게 오늘 뭐해 고민해 이따 뭐해 주말엔 뭐해 let's go 랄랄라랄랄라 오늘 뭐해 고민해 이따 뭐해 주말엔 뭐해 let's go 우리 만날래 오늘 뭐해 My God, see you. 嗨，来打个招呼。嗨，来麦要靠近一点哈。好，来心，我因为他在后台讲，不要问我这样困难的问题，我很紧张啊。好，这样问你，学瑜伽说学了多久呢？大概三四年。三四年，像以前就是还没有服用 CLV 之前有学吗？没有。没有，就是他让你有信心。为什么会选择瑜伽呢？嗯，可以健康啊。哦、oh, ，OK， 现在就是老婆开心，老公放心了，没有这样整天发脾气。现在老公有没有很开心？有哈、哦，不过今天单身不要讲，来。有啊，老公有来。老公有来啊，当他没有到就可以了啊。来，跟我们示范一个瑜伽动作，你教我做怎么做瑜伽。来，一最简单的一个，如果你做不到的话，你去找我们 CLV consultant， 那你需要 CLV 了。来，这样。高难度一点的嘞，高难度 啊做不到、啊，我做不到，这瞧不起我哈、啊，没关系，好，等一下我做你学，我好好的，这样时间交给来信好不好？掌声，好看他有多厉害好不好？来，我帮你，Nothing more than feelings Trying to forget my Feelings of love Teardrops Rolling down on my faceTrying to forget my feelings of love, feeling for my life I'll feel. I wish I'd never met.Never come again. Feeling, oh, feeling, oh, feel you again in my arms.Nothing more than feelings Trying to forget my Feelings of love Teardrops Rolling down on my faceTrying to forget my feelings of love